我叫哈拉木吉，我的专业是呼麦。呼麦专业，妈呀！呼麦专业呀，呼这麦不是呀！天赋吗？呼麦，我以为这不是只来的是能力吗？从上传下来的。哇！我的天，太厉害了！头皮发麻的，你看到？哎呀！哇！我的天哪！他简直就是个科学家，音乐科学家，科学家啊，非常性感，就男人理解的性感。对，我感觉朴树眼睛里有光，永远稚嫩年轻，他灵魂定格在了20多岁，对，一直就是个少年，对，所以我唱朴树的歌，是吧？来，来说，喊出我的名字。不要这样子，不是皮米皮米啊，这边这边皮米米啊，皮米米啊，皮米皮米，那老师你有点可爱，可爱。